母亲，你的头没事吧？我的头还有点晕。啊，对了，叔父，我母亲现在如何了？他和你的家人在后面那把车里。哎，你最好待着，别乱动，这样对你、对他都好。替我拿着这把剑，别人问起来，你就说是我的持剑弟子，明白了吗？大王，彭越屡屡袭扰梁地，我军的粮草难续啊！我也在为此事发愁。所以微臣以为，东西广武的战事还是越早结束越好。启禀大王，末将已经把刘邦的家眷押来了。哈哈哈，大王，刘邦的家眷一到，我们可以依计行事了。可是我还是不愿意用他的家眷来要挟他，如此行径太过小人，不是大丈夫所为。大王，用敌方亲属为人质，自古就有之，并非是什么小人之举啊。如今楚汉两军据守东西两广，相持几月，多年的征战让士兵们感到厌恶，人心思归。用敌方亲属逼刘邦罢兵，那是安天下之大事啊，是大丈夫所为，何必在乎什么小节呢？不要说了。大王，您的一个老朋友求见。老朋友，传大进来。来人，传。宇哥，小川，小川，你怎么变成这般模样了？这些年你都跑到哪儿去了？我和虞姬苦苦寻找都没有你的踪迹啊！你回来了，你回来了！今天你我兄弟要好好畅饮一番。大王，这里还有很多紧要的公文要办呢。我们兄弟多年没见，如今想开怀畅饮一番，啊，还有比这更紧急的军务吗？是，大王。将军说的对，你还是先处理军务吧。哎，小川，我是西楚霸王，凡事我说了算，哪轮到别人说三道四？今天你我兄弟要好好开会畅饮一番。来人，在，摆酒。是。痛快啊！今天不醉不休。大哥，今日小弟真是痛快。你喝1杯，小弟就陪你3杯。哦，贤弟今日喝酒，怎么如此痛快？酒喝得痛快，心里面才会痛快。说得好。来，来。
小月，大哥，大嫂，请受小弟一拜。曾几何时，小月都成了大嫂了。我们兄弟不讲那些繁文缛节。来，喝酒。将军，我先敬你一杯，为你接风。多谢。痛快，真是痛快。哎，贤弟，你应该讲酷毙了！你忘了你是怎么教我的吗？酷毙了，酷毙了，酷毙了！啊！将军，你为何须发蓄须？乍一看呐，我差点没认出你来呢。你认不出我了，我自己都认不出自己了。不提了，小月，你过得好吗？与项王朝夕相处，真是天上人间。我羡慕你们，我好羡慕你们。玉哥，你可以给你心爱的人幸福。小月，你可以天天陪在你心爱的人身边。可是我呢？我什么都没有了。我明明知道他就在那儿，可是我看不见，我也摸不着。于哥，你现在不仅有了虞姬，你还有了江山，我祝福你。贤弟，如今我在意的只有虞姬了。是，我曾经得到过江山，可又如何？诸侯们，楚强则投楚，汉胜则降汉。他们今日归顺我，明天又背叛我，如此日夜防备人心，太累了。只有虞姬是真心对我，与我不离不弃。我只有在你的身边，才真正觉得轻松快活。贤弟，我们兄弟今天多喝几杯。来，项王、将军，兄弟久别重逢，应该畅饮淋漓才是。今日无以为乐，虞姬愿舞剑，为两位助兴。